凯撒凭第一声吼，秒变地狱小王子。就在刚刚，上头的凯撒无视效果，让电子龙发动攻击，正中大壮圈套。因为这只克隆史莱姆的效果，可以和墓地中的史莱姆交换。就这样变成酸性史莱姆，并且电子龙的攻击已经启动，击破酸性史莱姆。而当这个史莱姆被破坏时，对方玩家要扣除800生命值。大壮的回合，魔法卡史莱姆的基地可以特殊召唤一只复合史莱姆。大壮立刻下令让复合史莱姆咳出老痰，成功腐蚀掉电子龙。凯撒如遭雷击，生命值再度下降，成功完成锁血。稳了稳了，神秘老哥继续给凯撒灌鸡汤，但凯撒则表示不玩了，那可不行，不打完牌哪也别想去。好惨，曾经的天之骄子沦落到这种地步。神秘老哥呵呵一笑，瞬间化身人生导师，一顿心灵鸡
融合，支付一半生命值，将此卡作为融合素材。凯撒一声怒吼，召唤王牌怪兽电子终极龙，并且因为力量债券攻击翻倍，直接飙到8000。不过负效果是玩家回合结束时要承受相同伤害，所以凯撒要在这回合搞掉大壮。大壮呵呵一笑，启动陷阱卡史莱姆的罐子，当对方特殊召唤怪兽时，将其全部攻击转化为生命值，并且还能破坏掉那只怪兽。至此，大壮生命值过万，而凯撒已经是风中残烛。于是平地一声吼，神秘老哥微微一笑。凯撒秀啊，自己给自己洗脑，突然眼神变得犀利，看得大壮直发慌，浑身冒着蓝光发动盖牌，是活死人的呼声，可以从墓地以攻击表示召唤一只怪兽，接着从手牌发动超载融合，效果将场上或墓地的融合素材除外，就可以特召一只融合怪兽。而凯撒选择的是嵌合超载龙，大壮被吓尿，凯撒除外融合素材，表情瞬间黑化，一口气献祭掉六张电子怪兽。これが生き残るための俺のあがきだ。イデオキメラテックオーバードラゴン。